启动车辆前必须绕车1周检查车况，观察并敲击重要部位螺栓、螺母有无松动。还需观察并敲击曲力器与货箱连接处的螺栓、螺母有无松动。上车前先开电源开关，先开门锁，再开门。上车时，车辆有3段扶手杆，注意分步上车，抓好扶手很重要。上车后随手关门。反光镜位置调节，座椅高低调节，座椅靠背调节，座椅前后位置调节，方向盘位置调节，发动机转速表，气压1/2，车速表，水温表，燃油表，电压表，机油表，灯光开关，打开小灯，开大灯，插开关，打开轴插开关，后工作灯开关，打开后工作灯开关，尾灯开关，打开尾灯开关，排气制动开关，打开排气制动开关，雾灯开关，打开雾灯开关，喇叭开关，开喇叭开关，前工作灯开关，打开前工作灯开关，危险报警灯开关，打开危险报警灯开关，举力器开关。步骤：1. 踩离合；2. 挂取力器，信号灯亮，将举升控制阀放置升位置。4. 抬离合，加油门。将步骤：1. 踩离合
分离取力器。3. 将举升控制阀放置降位置。4. 松离合。发动机故障灯开关。按钮为发动机故障诊断。工作灯腰灯开关。打开工作灯腰灯开关。风速调节按钮。关闭。低档、中档、高档。制冷调节按钮。制热、冷。燃油报警。驻车报警。冷却液液位报警。禁止行车。进气预热提示。水温报警。发动机故障报警。电提示。发动机诊断提示。机油压力报警。组合开关操作说明。转向灯操作。转向灯亮。右转向灯操作。右转向灯亮。雨刮器间隙档。雨刮器慢档。雨刮器快档。雨刮器按压喷淋。起步操作。8档变速箱。除特殊情况外，重车严禁采用2档及以上档位起步前进。确起步步骤：首先启动车辆，怠速运转打气至低压报警灯熄灭，踩下离合器踏板，挂入1档，松开手制动手柄，后缓抬离合器踏板，适量加油，车辆平稳起步。离合器踏板。制动踏板。加速踏板。手刹。点烟器。站开关。拨至低档风。拨至高档风。拨至停止位置。顶灯按钮开关。该顶灯按钮开关